多点已经成为中国唯一的，实际上是亚洲唯一的端到端的全渠道零售方案提供者啊。那么在中国和亚洲，其实也包括欧洲啊，那么现在呢覆盖了很多的国家和地区啊。那么 GMV 已经超过了1000亿，那么总共呢有569个大中型零售企业。那么特别是啊，我要强调一下，大家最近去没去过香港？去香港大家都知道有个 YUU APP， 这个 YUU APP 呢是把惠康超市、把万宁药店、把星巴克、把美心、把那个宜家在香港都连起来了。香港一共700万人，这个 YUU APP 现在有400多万用户，这就是多点帮助怡和集团打造的全面数字化系统。